我是李永昌，我的老爸是李水安。以前大条埕是风华老街的所在，我想我老爸自死了，已经是真无用。70年后，阮理甲有关的团队几代都爱知影阮老爸当时做律师的求真相的进行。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台湾近代亲中的一历史事件228，来到今年70年。在70年来，到底有多少家庭爱老木质、老血吞到都市地区？今年客家电视台收一集以後，大家來看馬莎故事，我從228收一集以後才開始。李阿姨，刘副警长你好，对，主持人你好，对，我们今天就是少了一个之后，这个节目特别邀请到228事件的受难家属李略汉律师的3女，跟我们228基金会的副执行长刘兆元先生来了解一下很重要的一个228的受难者的事件李略汉事件。节目在一开始的时候看一段 VCR。看下这个时代，安尼李略汉律師，韓國安尼客家媳婦趙阿婆，到底係點樣開始兩隻大家族嘅一隻婚姻？150年前，美國南方嘅有錢人屋企妹嘅老北方後生嘅城里人，喺南北戰爭嘅歷史背景下，成就嘅一段愛情故事，未成就嘅亂世佳人一鋪家族。100年前的台灣，第二獻日本的客船黨，有位客家細妹嘅，留一位好老嘅細奶嘅，未成就嘅一段才子佳人的美麗愛情故事。阮老爸甲阮老母是安怎熟悉呢？这个华人的人，要登去日本的迄个船哦，较大只，像爱大个是迄个款，这唔对啦。伊就摕伊的帽啊留起来。甲船的顶来乘客跟他们募集钱，所以阮老母讲，哎，这个人一路疼心。踮咧船顶，安尼去等着我的老爸，这是当年自由恋爱是非常稀罕的事情。出生伫竹南嘅李水汉，好多人
阿爸李清福是苗栗中南嘅大地主，台中一中毕业過後就去日本留學，喺中央大學法學畢業。邱姊妹係出世喺新竹市嘅客家人，對淡水五子學院畢業以後，未去日本學習音樂和針灸。喺現代社會，萬人唔係自由戀愛，不過喺呢個年代，萬人唔係冇人講情呢。後擺，好多年老客家人因為開墾土地嘅關係，相持為200年。除咗滅客相持，153年，同樣係閩南先祖氏嘅31人和同安人，為咗爭取閩南馬台嘅同屬利益，第一下台北市民店發生嘅空前嘅大相持，小體公數死幾千人，歷史喊做當下交兵。一直到19世紀末，大家知道天無能日。確實嘅大陸上車挑戰，努力交火，民客要開始嘅促成同婚。喺大時代科技背景之下，總算促成嘅李水漢和邱姊妹一團民客網促嘅同婚。當時婚禮嘅儲備喺家鄉係一件大事情。我係對阿姑嘅印象冇幾好命啊！佢幫阿婆扶頭啊！我靠車頭徛咧，安尼看會到田攏有那麼個。迄陣啊，有好也無好也，恁安尼大約想就知影。阿姑我講阿姑床，甲兩時呢，其實阿婆呢是看啊，你安樣錯誤唔好看啦，所以改做禮物，喜好人來討人講。嘿，好嘢人帶落厝，迄陣啊帶落厝，敢若新嘅100、200年。喺頭擺嗰陣年代，聽講新竹市當天有起流木嘅，除咗市中心有一棟以外，再來就係阿妹為到邱姊妹結婚準備嘅嗰棟流木嘅，看得出來阿妹對邱姊妹有吉祥色。李水漢和邱姊妹結婚以後，養嘅3個奶嘅1隻妹嘅。留學咗耐以後，李水漢就喺鬧熱嘅大和堂開設嘅歷史事務所。喺日本時代，佢還做過司法嘅議員。兩公婆交往嘅就係司法界有名望嘅人。李水漢喺替3個妹嘅李燕美講到：阿妹李邱姊妹雖然係歷史娘，生冇乜嘅派頭，賢妃優雅，上到頭擺嘅攤無愁無離嘅日咧。佢感觸深重，所以叫阮老母常常都叫人力車夫帶我甲阮老母去永樂市場買菜，創啥，閣有一個單獨一個傭人照顧我。原來是呢，阮老母請教會的宣教師，外國人的宣教師來阮兜教阮敬虔。光復過後，李福全家駛到一海民權西路，聽起來一切動唱嘅童話故事，王子和公主就會過得幸福快樂嘅日子。不過，喺現實嘅生活地度，美麗嘅開始，無代表幸福嘅結果。童話就像存在啲故事書地度聽聽。剛剛大家看到這段 VCR。其實有當到相片，連就是李阿姨自己都沒看過這些照片這次其實我們從那個邱姊妹阿婆她的娘家那邊找到了非常多錄帶相片，那個相片其實也來在節目替擺走出來我想談談我想請這個李阿姨再聊一聊，就你還記得那一段當時這個自己媽媽在新竹那邊的那個小時候的感覺嗎？對。媽媽她是阿婆最疼愛的女兒她上面有2個哥哥，還有一個姐姐，一個妹妹。但是阿婆就特別喜愛寵愛這個女兒，因為我母親生來就是非常伶俐，又皮膚白白的，好像是讓人家很疼惜的一個小女生。所以呢，她小學畢業了以後呢，阿婆就跟那個牧師商量，
要怎么办？他说最好去读基督教的淡水女中。因此，他在现在的纯德女中那里学了一手好钢琴，然后毕业了以后，阿婆就让妈妈到日本去学针灸、复修钢琴。从这个影片里面，我们大家可以看得到，就是说，其实不管是李瑞汉律师还是邱吉妹阿婆，她其实分别是新竹跟苗栗竹南这边两边很大的地主，也是很重要的望族。也是因为这样子后，所以李瑞汉律师他基本上是赴日去求学，然后获得了律师的一个这样子的身份，再回到台湾。接下来想说请教一下那个刘福子县长哦，在那个年代哈，13年做的去日本读书，有读几当年代做一个历史，那件事情，后面其实也没代表着讲，其实李瑞汉那个律师哈。喺台湾几只时期，当顶尖呢，当高端的一只知识分子。当然哈，就讲嗰时候来讲哈，相对困难。第一点，因为有相当的家庭也喺经济做咧支持。第二点，就係講唔出家，做咧出類拔萃，無可能。所以講吼，佢伎倆嘅李水漢，佢到日本去讀書嘅時候，佢去嘅時候嘅大學啊，日本中央大學。中央大學嗰時候佢喺日本啊。歷史清研究嘅就睇，兩下到兩下為止，當日本嘅歷史嘅司法嘅人才，係喺啲中央大學出來。中央大學做嚟講係培養當多人才，但是呢種人才哈，到台灣嘅司法界，戰後啊發生當多嘅影響。做法官咧，做檢察官咧，做律師咧，但是呢，當多人啊，電影把事件定位啊，沒出事情。其實哦，讀給李瑞漢律師老邱吉妹女士給他時代哦，其實民客之間其實讀給他時代地方有當複雜的一隻嘅種生活啊、認知啊等等方面，其實當到衝突。其實對那部分哈，就是副縣長有乜嘅看法冇？讀給他時代。按樣講起來哦，當然啊，人講台灣嘅發展啊，也幾百年嘅歷史地位啊，人講一開始。民客的衝突、掌權的衝突，一直都有。當然啦，人係由於先來後到也有關係啦，文化背景、審法的習慣啊不太一樣，這方面都會有可能。按樣嘅原因啊，有幾點，第一點，兩手做喺垂直家人，一隻垂直一隻家人，佢兩三人而且佢嚟講，家庭嘅背景差唔多。兩方面做嘅天主，經濟條件差唔多。第二點就係講，加到社會教育嘅程度，咩差唔多。所以講第三點最重要就係講愛情嘅力量。所以講呢三點因為講，所以講民客之間都搞卡，係冇乜問題，冇乜嘅重大嘅衝突。再來講，安尼嚟看吼，就係呢隻李家老邱家兩隻。地方望族的結合的婚姻哦，其實一隻當美滿的，就像 NVC 裏邊看到一隻公主與王子的故事。不過最後發生的208有一隻事件，我想說接下來你來看一段 VCR， 來看一段呢隻李瑞鳳律師老邱吉妹來客家阿婆嘅兩殺到208事件以後發生的乜嘅事情。災難來臨的時節，無分貧富貴賤，全部就共樣。對一般人來講，面對災難可能會認命。不過對識有過富足生活嘅人來講，認命兩隻字係乜嘅，佢哋就唔知。1945年，美軍對日本開始嘅反擊戰，對台北大規模嘅空襲。而家為咗平安，規家人看到好姊妹為啲新作嘅愛家。阮咱差不多8、9歲，半暝逃走怕迄個空襲，所摕就是豬，阮老爸豬。太難無事，天有後福。冇想到殺係另外一隻災難。戰後，李水漢係台北市歷史公會嘅會長，
同样，喺历史嘅露台李水凤，喺台北的宜蘭就開設歷史事務所。2018事件發生過後3月初10，喺亞下民權西路巷，因為紀念當到了台北開會嘅歷史，因為交通管制冇辦法進屋卡，剛好留到李家。對李家嘅聲音嚟講，講到當時嘅情形，伊也就一生人就記得。3月初10，拄到阮老爸要愛食暗飯。阮老母要来去外口市场要买物件，介伊也唔敢出去。阮后壁的一个欧巴桑哈，甲伊讲先生娘，恁遐侪人客，这3尾鱿鱼，互你煮糜去互因食。今日还有致献国泰代表林连忠，同時第日本國嘅南外建設建嘅地度，還肯定來台北開會嘅發嘅經營喜奶幫。實做過中意泰式嘅許世凱先生係廿幾來嘅，一下就80歲以上，想到阿爸當時嘅情形，就從初本人就發生共用。那麼他們當時那個房子有2個房間，他們在裡面談話的時候，我的父親呢，看到突然間有一部車子從那邊開過來，而且旁邊都有2個穿西裝，4個，一共4個穿西裝的人一起從跟那個車子過來。暗時特別4點啊5點的時候來阮兜，甲阮老爸講，長官要來找你來談談的。最後的一個那剎那，我看到我母親跟我爸爸結領帶，可能那個就是最後的訣別。對有台灣人來講，一隻案例無存在，因為目前尋唔到任何嘅記錄。不過對遺屬來講，死因有2種講法。一個係李水漢對當時嘅台灣省行政長官陳儀提出嘅司法獨立，希望本省人一定會改革意見，得出嘅雙頭嘅人。二係李水漢和李水鳳是做過日本人開設嘅養護產科，和基隆要塞司令史芬希夫人嘅醫療糾紛訴訟推理人。一隻案例由法院推示客家嘅經營5風起審理。養護產科一樣嘅，殺來得出用機關槍嘅摩擦劈鎖痛方式來衝殺太倉出名嘅史芬希。5風起事後，被本人辭世，追蹤不明。到了晚上大概會轉來啊，迄個魷魚咧，個創火燒，迄當陣也無微波爐，也無電鍋，創火燒蛋個冷去，創火燒個蛋個冷去，安尼生啊。阮暗時攏唔敢鎖門呢，驚伊講3更半暝若轉來要安那啦，無門，無開袂起來。無強勇嘅家庭，強勇嘅故事則個重演。社會難免人以後，忽然間老細人呢，日日喊起去過下去。228以後，幾個女人們，那個丈夫被帶走的一些這些媽媽們呢，早上出去找。找不到，回來啊，可能還在。第2天人家說到哪裡去，又去找，每天就是一樣的動作。除咗難免人唔見得，現今珠寶被天天各方嘅詐騙，本人騙槍槍。同樣獨到困境嘅，還有李水漢嘅露台李水鳳嘅遺孀李蘭生。頭擺嘅歷史樣，後來창作得靠採訪來響亮嘅聲音嘅。太賴嘅，因為壓力強大來過身。相親，因係得唔到真實。經過2張院嘅協調，因係知道李蘭生以下喺美國得主嘅休斯頓安養院，因係特別透過視訊嘅專訪，以下已經92歲李蘭生。我嘛唔知要安怎講嘛，唔知嘛袂記哩。安尼你對228嘅代志，你敢有會記嘅？盡量。講我袂記哩啊！會想代志會想起來吼，就會變就佫教。喺2點鐘嘅視訊過程地度，因會發現李蘭生親戚講嘅話，就係我無想嘅想起，因為會艱苦。70年前嘅恐怖，係佢後半生親想嘅表唔記得嘅事情。2點鐘嘅訪問，因會得到嘅資訊還係當有限。李家細妹嘅故事，製作單位當難用文字來寫出一段嘅結尾。창조的家用日記，
可能也是同道228受难者家属共同的回答。尽量放好袂记啊，会想代志会想起来吼，就会变就搁到。刚你大家看到这段历史啊，其实好，所以安尼大家心路上看到也想到做一些痛的一个事件呐哦。所以你把的李阿姨，像你的叔叔李瑞峰律师，也是在同一天就被带走，然后之后就失踪了。那么留下来的人，因为先生都突然失踪了嘛，就是失踪之后，这些留下来的这些太太，留下来这些女人。他们做了哪一些事情？自从这个是2手林连忠他们被带走以后，到处传来说是林茂生的也被带走了，施江南也被带走了，还有陈鑫也被带走了，他们就一起去到处去找人，一起去求情，看看哪里有人。后来我的阿进呢？跟人家做衣服，还有一个堂妹，10几岁就死掉了，还有一个堂弟呢。这一段时间，他建中到处都跟人家吵架，被退学。现在我的叔母在养老院，我看到他在那里，我好痛苦。为什么？台湾的女人的命这么可怜，还有我的阿公，他的2个儿子被带走以后，后来坚强了一阵子以后，他吐血死掉了，说是肺结核，其实他忧伤过度。想到还是很难过哈。先给李阿姨稍微平复一下心情哈。我先请教一下那个副执行长哈，就是你把事件按样发生哈，刚刚你看到其实。冇办法提供李瑞汉律师啦、李瑞峰律师咧2则历史，嘛个原因不能带走。唔係講像黑道啊那樣啊，來讓你讀走唔係呢？一隻國家單位，像那樣冇乜個原因就讓你帶走，然後你就失蹤脱咧。那樣個現象同你哋我想一定當到。因為到了下為止啊，安尼所有的案例吼，到228記啲審結的案件啊。有差不多有180件，都了下失蹤的案件。失蹤案件，人咧過上問題，也總嘛會講眾說紛紜，當簡單，因為冇一隻常識啊，你逮捕，去審訊，冇一隻常識，冇一隻司法的一隻，冇一隻司法程序，人講係 due process of law，冇一隻個正當法律程序，所以講吼。這時候，家就去訴冤啦，到處那些遺孀啊，大家鄉下去求民政機關去問啊，民政機關就講問題，慢慢政府開始講檔案要公開，你就檔案慢慢公開以後這樣遞講現代，唔像你就案例啊，離水翻的案例，差不多90年代民國80幾年的時候，慢慢徵集檔案出來以後，咱看到嘛個呢，有一隻憲兵的特高組，你話憲兵特高組係嘛個呢？係陳儀啊，其中228的期間吼，成立咧一隻特務單位啦。這特務單位吼，憑迄個陳儀的命令直接去搜捕的。所以講按樣的情形吼，都228案例就會動到，甚至吼都掠下加到死神實體情多啊。所以掠事件其實係。定調成失蹤嘛？失蹤你把按樣一個事件來看吼，你做過很多研究啦、調查像李阿姨哈這樣子的遺族之後可能是受難者的太太，也可能係受難者的先人呢。像按樣的人哈觀察到有乜嘅當特殊一種陰影，也係一種恐懼感。冇錯，因為家屬來講因為228的家庭啊，喺書上唔係講掠13人的受難啊，係個家庭的受難，佢影響嘅輻射的範圍，包括你講你說自己的宗親、自己的姻親，全部都受到影響。
因讲咧戒严时期哈，38年，有差不多50来年。你按从咧戒严时期地位吼，28讲得啦。哎，因讲是禁忌。禁忌。所以我来讲吼，28咧对家家族来讲，你看28迄压抑了半个世纪。那半个世纪的压抑，对一个家庭来讲，唔能讲很正常化，係冇可能嘅事情。28其實佢影響到係唔係講一個受難者天天，佢當中一部分係講受難者嘅太太，受難者留下來的4年發生乜嘅事情。啊，像下一段VCR 你就來看一下，李瑞漢律師因為228事件失蹤之後，佢太太安尼客家ço姊妹阿婆帶等34年到底安樣嘅生活下。對嗰條無數到天國北照顧嘅人來講，生活乜嘅就冇可能已經關嘅。不過對此些本人色命命嘅李水漢為上小姊妹來講，生活冇按好過嗰種故事感，係親本人都唔掉嘅。太奶李用聰，留啲3妹妹嘅李煙米，上到阿妹係客家人嘅身份，加本福佬人背景嘅阿爸，多少有地嘅記憶。客人甲福佬人會結合，會當講是敢若真困難嘅款啦。記得回憶到阿妹因為客家人搞到福佬人屋下生事會唔慣，客家族群和福佬族群之間嘅本位情緒，行嚟做得多啲訪問地都看得出來。我會記得阮老母吼，阮阿哥阿姐 Q 啊。如果在阮老母是正虔誠嘅基督教徒，所以我有捌聽阮老母嘅朋友講迄當陣結婚嘅時陣，阮阿嬷要叫伊舉香拜，伊拒絕買舉香。所以我相信阮阿嬷按這點開始就真無聽阮老母。啲傳統嘅年代，嫁出去嘅妹係潑出去嘅水。對出生啲好人家，要嫁到好人家小姊妹，過去嘅幸福之情，聽出係十分嘅歡喜。聽聽李用聰老先生向下來到阿妹小姊妹新築嘅路屋，係呢張地當然為家人嘅心情。28吹歌我了掉啦，要問吹歌我了掉，佢嘅真係吼。任解20高件2隻，個主要啊3層嘅安排吼，唔係切一啲呢，個啲仲安破落嘅，我睇都車到嚟，開得平。我剛開車條係14歲呢，開60萬件。時間了後吼，生活就較艱苦啦，真艱苦。因為阿舅廠無財嘛就唔敢老尾唔敢本人啲啊就買個東西相信阿婆也會一設計啦，會較好啦較做事比幫忙較多啦後來自然有生活就較困難啦。真好。這個袂記得咯。真久無看第28發生過後，阿妹簽多人聽數，未實帶等42年轉外家，唔過帶唔久就轉台北咧。可能係因為28家屬嘅身份，無想去帶本外家人麻煩。我攏唔捌穿過新衫，都是人予阮的，無像我以前衫攏予人的，即嘛都愛去搶人的舊衫，但是阮若安尼多嘅，早起食菜較貴，都愛。特別下班的時候，4、5點的時候，菜單要收回啊，小時候賣啊，迄陣有才去買。小姊妹唔但將社會一個老公，而社會係一個世界，佢則係本人呈現嘅蒙觸家庭和私生生活嘅世界。一直到多年以後，李煙米將從阿妹嘅口中知道，其實阿妹因為窮苦。常好等到菜飯舒淡以後，將因任天底下研磨嘅菜葉，所以咩唔敢落4年嚟講。一直到書房嘅近半夜，阿哥李用聰都係因為阿妹係去市場買菜，
所有的苦，有姊妹强做得吞落肚。妈妈是很爱漂亮的一个女人家，当她没有了丈夫以后呢，我以前经常看到她涂香水是这样涂这样涂，我说怎么办呢？我就到我们的庭院采那个桂花，把它泡在水里，想制造一个香水给妈妈涂。我相信她那个时候看到我这样的动作，她一定是泪往肚子里吞。姊妹老年的时间，大部分的时间就会留孙女李慧生乡下吃。上多嘅经验，阿婆从来就唔讲阿公李水汉的事情，甚至有心事咩唔会讲，还有烦恼，阿婆常系用轻声留诗歌来度过这段时间。我觉得阿嬷在某一些部分，我觉得她很怕，可是她又很孤独。可是她很怕的时候，因为她又不能跟别人讲说她很怕，因为她要是一个很坚强的女人，一个很坚强的妈妈，她才可以让阿公不在以后，这个爸爸、阿姐、阿公他们才可以比较正常的没有压力的时候这样长大。2008年，李秀姊妹过身的，享受100岁，是千多年的228母亲。孙女李慧生上到阿婆很长的时间，然后恐怖全部都抗伫新冠度。伫破样的过程地度，因为用了当多的时间，希望做得伫各方上爱讲又讲唔出的回忆地度，探寻事件更加清楚的真相。唔管做得到答案吗？但硬又刚强，使所有嘅遗嘱对客家姐妹、兄姊妹共同印记。妈妈交在伊有客人的迄个顾及的迄个心理，无人看衰，这是伊的想法。其實剛才你看到這段 VCR 吼，其實就當重要一點就會，李瑞漢律師過身以後，邱姐妹阿婆吼，讓誒帶動細年呢去想辦法，然後生活過下去。我知道就是媽媽其實她有很多這個寫信跟手記事物的習慣，所以其實我們今天哈也請那個李阿姨帶了很多當時。媽媽寫給這是你的一個母女之間的這個算是家書。那我想說，請這個李阿姨念一小段。這裡有寫：我兒月美，我離開有差不多11天了，不知道以後你好不好？從8號住到4月14號來到 Houston 那個李慧生家，氣候很熱，有的時候變得很涼。每件事我都很小心，請你無論什麼事都要很注意。邱姐妹女士，然後看起其實要用書信的方式跟自己的女兒溝通事情，甚至是不管像一個媽媽也好，或者是像一個228的遺囑也好。那麼接下來就是李阿姨，你是怎麼告訴你的下一代有關於自己的？爸爸就他們的這個阿公的這個故事呢？因為我有3個小孩，他們各自生了2個兒女，大的已經要考大學了。我把他們叫來，阿嬷的爸爸是228的時候，怎麼樣用最簡單的可以把這個事情的發生最簡單的方式跟我的孫子講，他們現在慢慢的了解了。但是呢，我是希望我們當今的政府一直強調說轉型正義，這個也是轉型正義的一種，希望很老實的把它寫出來在歷史課本上，讓後代子子孫孫不是記仇，而是說不要忘掉這個事情，
不要再有这个事情发生在这么美丽的岛屿上面，这是我的希望。妈妈是2008年1月8号断气，在断气的时候，我跟她讲：“阿母，你放心的去，我豆上，爸爸在天国等你。”因为断气的那一刹那，灵魂归天，所以呢，她很安心的就哈了一声，她就与世隔绝，然后到永远的天堂去。那后来我们在妈妈的棺木里头，换了爸爸的一张照片，经由刘处长跟我们说，这个里头没有李瑞汉的尸骨，而是以照片放置在里头，因为228的时候失踪了。证明还有安尼照顾来看见，唔系用一只安尼怪罪抹杀的想法去开，而来想的敌事实，就像李阿姨的妈妈邱姐妹阿婆讲的，然后敌哎一个欣赏，准嘛该本人带这位，嘛该演员，比带动奶，想了做迄大家青春有一只想法。无多嘅配料，像油盐、老葱花，没冇其他嘅米丝，像加盐甜甜。伫1947年竟然开始，有几妹当然就伫电脑工做咧专务。当年嘅3月初10，有几妹就会主要油盐族带子孙去到李水汉嘅归来。就因为亚湾油盐族喺1947年3月10号，李水汉本人带走以前，伫沃卡食的亲后一传的菜色。母亲呢，有听人家讲说，他们这个中国的作风是到年底的话，会把犯人放回来。阮老母就打扮好势在等老爸回来，结局也是一个落空。第一面讲到，当然就加钱来过日嘞。阿妹休几妹一直唔肯买贴面前死路的土地，因为讲买贴，阿爸喺讲转来会寻唔到几条。啲渡境过后，伊嘅高楼，呢一面留阿妹留下来嘅遗物留相片，啲睇楼设立一只空间来纪念阿爸李水汉。其中，阿妹临终前写本记嘅一封信嘅地图，一直交代呢一面，天速嘅查出真相。人的名字交了以后就没有回来了，什么理由？为什么不让他回来？是我所需要知道的。所以我的妈妈还是跟所有人一样，要知道她的丈夫最后到哪里去？怎么会蒸发掉呢？等的当久，总算等到纪念的。有几妹将6/28发生的事情到第三胎子孙讲。从其带到美国，李水汉的孙儿李辉德就会天爷拉的李永贤的名字。想到过去，佢们开始有对反思。所以阿嬷是在后来，我所谓的后来，就是说1996年以后，李登辉时代时阵供出来，迄阵才比较敢讲。因为我记得我小时候，我们还会拿起国旗，讲总统万岁，安尼行来行去。奇怪，我阿嬷嘛无打我妹嘞。我就是说我的意思是说，我阿嬷她都没有讲一句话。可是等到我们真的长大以后，才发现 ，no， 事实不是这样的。那你现在挖起来，当初教导你的人，那个是背地里在做坏事，然后你现在想，那我们以前这27、8年来是不是神经错乱？对你人格上面、精神方面都乱掉了。我们在把从前不对的事情慢慢在调整，让真正的事情、事实可以 reveal。所以这个也是我们这第三代我们这些cousin在做的事情。
李永聪老先生等到一下就84岁，佢决定要留过去等待阿爸转发嘅心情变做嘅行通。带电梯3台去人生228，都需要天数嘅佛教捐钱，而清泰嘅信念就要本大家就第228。第3台李辉生将本228关怀协会先做嘅理事，准备继续为嫁出228嘅真相来努力。明年70周年，我要缴付228万。我的迄个财政也毋是讲遐好，但是呢，我做会到。我相信，我若无伫个，阮查某囝会甲我做。228事件发生到一下满70年了。过去228事件本众多家庭受难，对社会以后嘅微缩来讲，我原谅来表下之前，我先有真相。希望我原谅万人，又怎样会表下呢？国家嘅些恶质行为唔好再个重现，也就会为出努力发生嘅初衷。希望专制嘅恶灵唔好再个砍定台湾嘅蓝天。其实你家读个影片里边有看到吼，就你用去想228年的事件，其实受难者已经往生也100年了，但是接下来还有当冲一位事情，682年，就係228年下一台，下一台，還有乜嘅因為228事件影響到的嗎？現在我們現場有在邀請到李略漢律師的孫女李慧生，以及李略漢律師的曾孫女 Jenny， 還有我們的劉副執行長，繼續來聊我們少了一個之後好幾個世代的人究竟是怎麼去看的。其實剛剛在那個影片裡面看到那個慧生小姐哈，就是對於你來說228的那個陰影現在依舊還在。這個228的這個陰影在家裡面是一直都有的，只是說在這戒嚴以後，我們才有辦法慢慢把它講出來，用我爸爸跟我姑姑跟我們第3代的方式，可以為我的阿公跟我的阿嬷找釐清一個方向，說為什麼70年這個長輩還沒有回來？為什麼這70年這個我們受到的痛苦，不是只有我們家而已，是很多很多很多的家庭。對我們李家的第3代來講，我想應該是我需要的是一個真相。我不想要被騙了，因為已經騙太久。那其實今天現場Jenny 其實是第4代了。那就有我想先問一下 ，Jenny 是在現在在國外還是在？我現在在加拿大。在加拿大。Jenny， 你自己作為第4代，是怎麼去面對自己的阿祖是這樣子的一個事件的受難者？那我小時候在香港長大，跟阿公住，然後我記得阿公有跟我講過幾次他自己媽媽爸爸的故事。然後我記得我每次聖誕節或者是 summer 的時候都會回台灣，然後都會來228紀念館看阿祖的故事。然後我現在在讀大學，我發現很多我的朋友都不知道這個故事。其實感覺得到一個東西，就是那個斷代性是一直不斷的往後走。那其實就是要想了解一下，像那個就是副執行長，目前就你的研究裡頭這些更年輕的228事件的人，相關人，他們是不是對這個事件，是越來越淡忘了呢？我認為講，一方面呢，台灣的教育一方面還冇拉啦，對228的事件的教育早期也好，也受到當長期的戒嚴的體制的影響。因為講呢，第一個戒嚴時期的時候呢，對228永遠是一個禁忌，總唔能講。嗰時候呢，因為法體總唔能講，而且呢，官方的解釋只有一種解釋，講兩年全部係作亂的、叛亂的。
加定位做按钮，污名化就对了。很模迄种100历史，完全很模。加到我学卡，吼，加到我石头也好，铁石头以后呢，伊多多少少，伊都照顾书地包的，因为资讯没开放的，所以加了较有机会吼去了解个事情。对李水番加了家族来讲，好彩伊行来，一直在坚持在正向的追求。所以讲，其他到第三胎、第四胎中央，加到没有按钮死。我想今天其实透过李瑞汉律师的第2代、第3代跟第4代这样子228事件的遗嘱，来描述不同断代对于这个228事件的一个看法其实个人的想法都单纯就当到 VCR 里边你看到嘅普通嘅片咧，即个感觉就係李瑞漢律師呢隻家族其實就係用一份有愛就會等一隻可能做冇辦法做冇開嘅，好像你做對我來講輕重要一件事情，絕對做唔得這個本安樣嘅事件這個發生，冇本一隻家庭用一份有愛。去等一隻永遠都冇辦法再去征服開一隻阿爸、阿公、阿祖，呢就係自家當單純嘅想法。咁咪當反而做得有請到按到呢把嘅家庭嘅人來談一隻，到底呢把事件受13年以後有乜故事同重現？